大家平安。伫咱所读的圣经以赛亚书第42章，才有一段圣经安尼记载讲：受伤的芦苇，伊无压制；要花的灯火，伊无拍熄。伫这段圣经内底，特别是第一段，我伫11月初8的讲道，已经有用这段圣经来传讲上帝信息。受伤的芦苇，伊无压制。但今仔日我要分享第二段，就是要花的灯火，上帝无甲伊吹熄。咱知影伫咱的生命过程内底，咱特别伫咱双连教会，有几个兄弟姊妹身躯欠安，特别是癌症癌症，伫身躯衰弱的中间，总是我真感动，看到每一个礼拜。因有缘来到上帝面前敬拜上帝，搁伫侍奉的中间，伫诗班伫各所在，伫遐有缘有上帝听气力，甲因三甲伫地。我深深感受到，亲像这段圣经讲，要花去的灯火，上帝无甲伊分析。伫咱的生命中间，有时阵是肉体上感觉咱边痛。亚身无气力，亲像咱要行到伫真困难的地步，都是上帝有缘伫遐用伊的气力来帮助咱。咱看见这教会兄弟姊妹，因随往伫身躯欠安的中间，有缘活出上帝美好。兄弟姊妹伫咱的生命过程内底，有时阵咱也亲像共款，迄个要花去的灯火。迄个亲像无五茫的生命的中间，甚至咱的生命拄着困难绝望，总是咱知影，咱的主，咱的上帝，用伊主爱双手围围伫咱的中间，无甲咱拍甲老，无甲咱放杀，反倒等伊用伊的爱来扶持咱。所以这段圣经就安尼记载讲，要花去的灯火，上帝。无甲伊分析，上帝赐予咱，互咱搁一摆伫任何的困难内底，知影咱的主永远甲咱三甲伫地。上帝赐予咱大家。